第一，Jerry。
便占领。2017-18甲级会主委李迪威。无论服务人类付出最多，收获最多，推动及时台湾行动。现在有请3520地区总监李迪威上台为我们致辞。欢迎我们的总监。
未来变成三合一、三合二、三合三，你们会不会邀请我来参加你们的这个会议？他们都讲说还是很欢迎。感谢三合一的社长、秘书们，谢谢你们，你们还是把我不当做外人。其实未来三合一、三合二、三合三，我们还是一家人。我们希望大家呢共同努力，共同奋斗。我相信三合一未来一定跟他的口号一样，三合一的利益，你们说是不是吧？必须讲机会很重要的，就是要培育我们社里面未来的干部。今天我们未来的干部在这边齐聚一堂，就是要来互相切磋学习未来一整年如何来带领里面的各社。我相信今天所有来的所有的干部都是社长精心挑选的，所以在这边我们给自己一个掌声好。今天的训练会，我相信你们会学到很多，而且不是学很多，你们会交到很多的好朋友，不同社的好朋友。我相信你们在这边学习之后，一定会为我们三合二一未来开创新局。在这边我再请大家先欢迎我们的 RIP， 我们的 Gary 社长，他的弟弟。另外，最后我也要跟大家，请大家来感谢我们三合二一以前在三合里的前总监，他未来一定会带领你们。我们请大家用最热烈的掌声，我们请我们的所有的前总监一个掌声好不好？谢谢你们。三合一一定会得利益的。最后祝所有今天参与训练的所有的社友们、保健们，感谢你们的参与，希望今天你们可以得到更多的知识、更多的传承。我相信三合一未来的这三个地区都是我们台湾地区最坚强的。感谢三合一所有的社友们的参与，最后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三合一得利。谢谢我们地区地推这么精彩的致辞。是的，3520不是据点，它是一个延长号，延长到了3520223。那么讲到夫人的光荣，我们当然要请到我们的贵宾，光耀夫人，台湾之光，也是2014-2015年度国际夫人社社长，现在的 Rotary Foundation Trustee Gary 上台为我们勉励几句，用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的台湾之光。第一天，主持人夫人。习主席，我们夏季主席 Jerry 女士夫人，各位夫人家庭的舍友、老眷、贵宾，大家早安，大家好。昨天晚上才从希腊转土耳其，赶回台湾担任社长代表，明天晚上就要飞芝加哥去开会。
所以今天说专程赶来参加3521的这个训练会议，应该是没有错的。很高兴，你看两方方举手，因为今天还有30个地方你是敢去。那夫人就是像这样子的一个氛围，继续参与。你有成绩表现，你有到处继续保持联络，那你这个约会，请这个邀请是持续的。甚至你参加过一个不同的活动，不管在哪个地区，不管是在哪个分区，不管在哪个国家，你都会有更多更多的接触和联谊。那只要你愿意跑，还有机会。同样的，今天很荣幸，特别感谢参加我们3521地区的这一个未来领导人的这个训练会。从几个礼拜前，我们3520刚刚举办完全世界最大也是人最多的地区讲习会之后，今天在我们要开始要来把这个地区已经分成3个区之后，你会变成比较小的一个地区的讲习会的时候，我们一定要让我们的最后的总监伊丽安娜夫人站起来，让她来享受一下我们对她热烈的掌声。其实数字345也好，3480也好，3520也好，3521、2223都好，它只是一个数字。对于一些新手来讲，他可能还搞不清楚，他说为什么我会分到3521，为什么我不分到3520，为什么我不分到3523，为什么不干脆我分到3480就算了。各位，我在30年前当总监的时候犯过同样的错，那时候我是345最后的总监，台湾只有2个半地区，35包括新竹以北以及香港。那我增加的是有个事，我想说，我是总监要分的话，35应该要留在台湾。那个时候社长打电话给我，啊，你未来有机会做国际领导人的人，不要去看中的这个数字，这个数字以后一定会变的。假如你的地区，假如你的国家，它有在成长，它有在进步的话，这个数字会变得越快。它要是不成长的话，这个数字永远还是这个数字。这个印证了我们台湾妇人的成长。从35、36、37三个地区，包括香港、澳门，我们跟香港、澳门分开之后，我们变成4个区，345还是香港。现在我们台湾因为成长进步，我们今年7月1号变成12个地区，变成将近40000个社。香港从那时候分开1000多个社，到现在只有2000个社，都大概是还是35，但我们变成它的10倍大。所以我们今天这10多年、20多年，我们已经有了3个社，他们一直还在争取没有机会。所以各位，这一个分开数字不重要，我们还是要打架的。大家要互相联络，大家要互相的合作，做更多的 district grant、global grant， 要尽量的去跟友社联络，去跟姐妹社联络，跟其他的国家能够变成 international partner， 这样你才会把你的区越变越大。搞不好5年后我们会再分区，它的好处是
么，就在座的各位年轻的时候，你们未来都比较快比较容易有机会担任社长，担任总监，担任理事，担任 RI 最高的职务，做社长。所以各位，你们今天来并不完全是新的社友，对我来讲，今年已经是我加入42年的福伦社。当初要加入，曾经申请9个月被拒绝3次不能加入，但是在坚持之下，在努力之下，一路走过来，知道靠一个人不够，要带人一起行事。所以我们创造了台湾现代妇人变成全世界第8大国，捐款全世界第5大国，个人捐款，我们在座的各位，你们是全世界第一名，请你给你自己一个掌声。所以今天的这个训练是干什么？是让大家有一个开放的心，进来学习，出去服务。各位，就像你桌上的一杯水，如果这个杯水里面只有半杯的话，我们每个人有2种不同的看法。有的人会说：“哎呀，好可惜啊，这个杯子只有1半，我应该要好好的珍惜，否则等下没有得喝。”有的人说：“哎，这1半，哇，这刚才谁喝的？赶快倒掉。”哎，有的人会说：“哎，这个1半。”是，也许不干净，但是，哎，我说不定可以把它用来磨墨，可以擦桌子，还是给你擦擦鞋子，或者洗洗手，或者说，哎，我应该能够慢慢喝，给它留多一点，至少我今天下午有这杯水，我不会需要再继续保留。所以每一个人对一件事情的看法和他对他的 reaction 反应是。所以今天你来到这边，不管你加入夫人社多久，不管在台上的领导者告诉你的他参加夫人社多久，但是他讲的你认为有道理，把它记下来，把它听下来，而且把它带回去，它就变成你的知识，你就可以去帮助其他人，吸取别人的长处，把这个长处变成你的长处。别人讲的话你也可以照讲，别人讲的故事你可以照讲，你就会变成最好的领袖，因为你是收集所有人的这些资料，又能够把它再融会贯通发扬出来的。所以我们要把我来这边浪费时间都等一下溜了，去打球，去爬山，去吃饭，还应该是我这边休息睡觉玩玩的，太可惜了。各位既然来了，放开心胸，你过去只是相信妇人在做什么事，但你今天会听到很多的前面的资深的社友和领导者在分享他们的经验，你看他们成功的经历，你看见的会比你只是听说知道，你会相信，而且你会持续到的。各位希望不要忘记，不管你做的是什么职务，你一共只有365天，所以今天的这一个机会是让你在上任前还有2个月的时间，让你有更好的准备去做一个非常能够超越过去所有领导人的一个未来的领导人。大家记住，365天绝对会只7月1号准时到，6月30号准时结束。每年的7月1号不会慢1天来，每一年的6月30号也不会晚2天到。所以你只有365天的时间能够去完成你的任务。你做得好，大家希望你在为大家服务，你能够做助理总监，你能够做助理基金的主管，你可以做公关，你可以做很多很多的项目，继续。你要是没有做好的话，
你的好家在最后一年再给你做的话，这个社就垮掉了。你要做什么样的社长？你要做什么样的领导人？你从今天开始就要进行定位，从今天开始就要开始去找你的团队。当时间到的时候，你要向那些做得好的社长、社友，我想做的都做完了，我能做的都做到了，我能够给的我也完全付出了，你就是最好的领导者。千万不要去听有很多的社长卸任的时候讲，现在好辛苦啊，但是抱歉，我本来打算好好做的，但是今年经过我选战之后，哇，生意特别好，两岸人都要跑，那在这边这个我赚了很多钱，在这边没有办法照顾到各位，很不好意思。如果我再做一天一次的话，我会做得更好。各位，这是失败者的借口。如果你是这样子的话，那你会辜负。所以今天在这个地方要提醒各位，要抓住时间，把握时间。我们今天有这个机会能够被推出来做你社里未来领导人，因为你过去的成绩受到考验。那今天我们在这里做什么呢？福人是什么呢？福人就是一群平凡的人，透过福人社的结合、联谊、开会，共同去发现一些不平凡的工作服务的项目。因为有机会参与这些不平凡的项目，让这些平凡的人、平凡的社友变成不平凡的人。所以在座的各位，你可以改变世界，你只要能够努力去做。在我们下届总监 Jerry 的领导之下，各位前总监、前社长们的支持之下，你这位不平凡的舍友，因为经过今天的训练参与，你将是一位不平凡的福人领导。谢谢各位。总监大选的支持，有请 BG Jerry 向大家为我们支持。敬爱的 BG 总监康利，还有我们尊敬的 RI 前社长 Jerry， 我们1720的无人地带行动的 PG 设计，还有我们的训练师 PCO 李康义，各位敬爱的前总监，各位 DTA 的主持人及幸运导人，各位 DTA 的从业团队，各位福人先进及福人好伙伴们，大家早安。那我们今天在美记社很优美的歌声下，我们揭开了我们三合会议第一次的疫情转型会的序幕。那么外面风和日丽，那么阳光普照，一扫多日来的阴雨。那么这是一个非常好的兆头。那么首先欢迎各位今天来参加这次的 DTA。那么我也首先要各位报告，那么我们今天报名缴会的人数总共409位，那么加上我们的无人地区领导人，还有我们的各位五伙伴，那么也就是今天会来到会场参加白天的地区讲习会的人数超过450位，也就是我们未来的三合会地区每不到10位的社友，今天就有一位来到我们的 DTA， 是不是给大家一个热烈的掌声？谢谢大家。那么 DTA 举办这个 DTA 讲习会的，我想刚才两位包括总监还有我们以前的阿姨社长都会说明。
那么我想只再提醒各位，我们经过讲习会以后，我们就开始要做年度的准备，那么提早规划一个 完美的年度的计划，做好准备，我想对于未来明年各位推动社务一定非常的顺利。那么在此也先恭祝大家。那么我在这里要感谢我们的前台艾社长，也是我们福伦之光的 Yerry。 那么就像他讲的风尘仆仆，昨天从欧洲赶回来，明天继续飞往美洲，那么为我们参加台湾的在福伦在国际的人监督而努力，那么我们在这里表示十二万的钦佩和感谢。那么我在这里呢，我在这里跟各位报告，那么我们 Yerry 担任了 RI 的社长以后，目前担任 RI 国际扶贫基金的 Trustee 保管人，不久以后他便将升任国际基金保管委员会的主席，那么是不是我们来恭喜他？那么我给，那么他的年度口号就是 Rolling Making a Difference， 无论改善世界。那么等一下我会花二十分钟的时间再来详细的介绍他，阐述他的理念。那么我在这里也要谢谢我们的七月一号要接任我们无论地带新招人的那个 PDT 设计，他一早就已经从阳明过来赶过来，等一下要给我们做专题演讲，来告诉我们一七一八年度的对湖人的新展望。谢谢你。那么我们要利用这个机会来恭喜我们的 DK 总监，不久前完成了一个非常完美的一期年会，那么将在台湾的湖人历史，那么留下一个大家难以忘怀的记录。那么我在这里也感谢一期总监康利，那么过去几个月来对我一纠结的协助与指导。那么尤其在开始三月六月三会议奠定更高的基础努力，就直接走到前面去做出很多的贡献，那么在这里也深深的表示感谢。那么我在这里要谢谢我们的 trainer， 那么 PGO 李康利，那么还有我们的执行长 PBO， 还有我们的顾问 PG 通理，这半年来给我的协助跟我的指导，让我安心的去规划未来的跟着这一次的 EDA。 那么我也谢谢今天担任训练主持人的各位的 PGC， 还有各位的湖人前辈，还有担任训练引导员的很多的湖人好朋友们，那么你们把你们的宝贵的经验跟丰富的湖人知识来跟舍友分享，谢谢你们。那么最后我也要谢谢我们今天筹备团队，那么包括诸位 PBV 执行长 PB 九院长，那么你们这么几个月来，那么带领这么好的团队，那么尤其这几年来不眠不休的务必要使 EDA 的积善积美，我这里也表示十万分的感谢。那么你们的努力我永远铭记于心，那么谢谢你们 You help me making a difference。最后祝今天大家参加 DPA 的所有人员，我们有一个丰收及非常愉快的一个 DPA 一起讲习会，谢谢大家。谢谢你今天的支持，新地区新希望，现在我们得到热烈的欢迎。2017-20年度地带扶轮协调人 Rotary Coordinator Surgeon Group 做专题演讲，他的讲题是2017-18年度扶轮新展望，热烈的掌声再次欢迎。亲爱的总监 BK 康利，还有我们
以及2018年即将上任的总编叶宇，还有各位前总编，都是我的前辈，而且多都是我的老师，包括 PDG Color、PDG Morin， 还有 Tommy， PDG Obi 是去年是嘛啊，还有 PDG Benz 未来的领导人，我们2018的总编他，还有1920的总监 Zera， 还有卓别军的疑问跟专栏，各位团队的社长、社友，大家早安。今天对我来讲，我觉得真的是非常的光荣，接受到我们 PDG 的邀请，可以说我是第一次跨国的淡水河来参加我们这个我们3020跟38还没有分组的一级组织的讲习会。我这边要跟大家报告，上个月3月20号到23号，我到阿里主义的时候接受这个 UTM 的有包括无人协调人、无人机械协调人，还有无人无人关系的协调人的讲习会。简单的来跟大家报告，2018年度我们的展望。我相信我们的总监大主任已经跟大家在 EDS 或者是在 GAS 的时候呢，已经阐述过很多次了。但是呢，我想利用这个机会呢，还是跟大家来复习一下。我们今年的白色的会下总监大主任还会跟大家介绍。他是澳洲其实 IRS， 他今年呢也在我们的讲习会里面讲，今天的主题是 Locally Making a Difference， 无论呢改善世界，无论这个是做了很多的改变，改善了人类，改善了人类的生活。他还是强调我们无论是以社员为主，全世界有120万位社友，那么有35000多个扶人社，社是国际无人最主要的一个单位。那国际无人其实还是利用我们的无人的两大的支柱，就是联谊跟服务。利用联谊跟服务呢，我们无人可以怎么样？无人可以改善世界啊，可以改善世界。那当然，最近10年来，我们国际无人呢最强调的就是我们的策略计划。国际无人有国际无人它的优先的策略计划，那当然它也希望我们每一个地区每一个社也都有它的策略的一个计划。那国际无人的优先策略的计划，这几年来每一届的社长也好都是非常的强调，有3个最重要的优先的策略计划，不外乎第一个是讲我们的社友，第二个呢是讲我们的服务，第三呢是讲我们无人的公共的关系，尤其是我们公共的一个形象啊，一个公共的形象。那第一个优先的策略的目标就是要支持跟加强我们强化我们的无人社，要怎么样来支持这个我们的无人社，怎么样强调，那么使我们的无人社变为能够是更大的无人社，更好的无人社，更有一座无人的无人社，其实是要我们有无人社友的一个增加。如果我们每一社的无人社友能够增加，变成一个强大的无人社，变成更有效能的无人社，更有动力的无人社，我相信呢，这样的无人社必然能够做出非常好的一个服务。那么要怎么样来支持跟加强我们的服务社，当然有很多很多的方法，大家都已经相当的熟悉。第一个，要能够增加新的社友进来，新的社友进来了以后呢，要防止他的流失，要不要让他走，前面进来后面又流出去了。当然呢，也希望能够成立新的服务社，成立新的服务社其实是使我们社友能够增加最好的方法之一。那今年我们的 RI 社长
当选的 IMS 里面，他特别强调，我们图文社有为什么这十年来一直维持在120万人左右？他认为他今年的重点，第一个，希望年轻人，尤其是40岁以下的年轻人，能够尽量加入图文社，包括我们的前首长，这些前首长大家都知道，包括林克兰、胡少华、罗德里金团、莱拉，还有这个罗德里乌斯先生。交换学生，尤其也包括在我们台湾来讲，中华文教基金会的硕士班、博士班的这些人毕业生，对我们福人来讲，他们也是一个生命轮。其实全世界现在40岁以下的社友，在我们台湾还好，有将近10多岁，但是有很多很多的地区啊，小于5多岁，就是说福人社已经老化。所以我们希望年轻的人能够加入我们的社。第二个呢，他特别强调女性，女性能加入我们的社。这几年呢，尤其是我们的马爱先生长来到罗布里的年度呢，我们希望我们的女性能够加入我们的社。我们的保健，假设是我们福人社过去是以男性为主的话，我们的保健能够加入我们的社，已经有很好的成绩。在全世界现在女性这是有大概是20%到21%左右，但是在台湾呢，已经达到31%、32%。我们当然要继续努力，因为我们台湾不是有我们的保健，所以可以对部门呢，第一个对部门有很好的认识。过去我们的保健人对部门都是有很多的活动都已经参加，所以呢，我们希望女性呢也能够加入部门社，因为只有这样，我们的社才能够变得更好更强。第二个目标就是我们福人社有多了以后，我们有高素质的福人社友，因此我们要加强我们的服务。我们所做的服务是什么样的服务？我想不外是人道的服务，不外是教育的服务。因为大家知道我们有六大教育，我们所做的不管我们的一些讲座也好，尤其是全球讲座，我们第一个我们注重什么？我们注重要推广我们的和平，还有冲突的解决，还有其他呢，都是有关人道跟教育，还有健康。比如说我们对疾病的治疗的地方，母子的健康，我们的识字跟基础的教育，我们的水资源跟很多的卫生，特别我们包括很多我们社区的发展，把我们社区的经济的发展都包括在里面。所以这些人道跟教育的服务，我们如果都做好的话，其实可以使我们的公共形象更好，让社区里面的民众们他知道我们福人是做什么东西。那福人是到底是什么是福人？我们可以借这样我们做的服务，我们的联谊呢，我们可以利用讲故事，就是我们过去几年来一直推动的，要讲你福人的故事啊，福人到底是什么感动的，就是所谓的落地梦。我们可以利用这些呢，让社区里面知道福人是什么东西，福人到底做一些哪一些事情。同时现在媒体非常非常的发达，我们可以用社群的媒体、平面的媒体还有电子的媒体，让我们福人呢在社区里面生根，也希望利用这样能够增加我们福人社友。简单的来讲，其实如果以社来讲，其实是一个良性的循环。你如果是一个很强大的福人社，你有很多的社友，有素质很好的社友，因为你是一个很强大的福人社，你是有效能的福人社，你做了很好很好的联谊，做了很多很多的服务。因为这样，我相信福人基金的捐献也会增加。因为我们福人基金的一个增加呢，我们有一个在福人基金，因为我们常常讲的“路比的路”，我们在全世界行善。因为这样，我们不但在福林社区，在全世界的社区内，其实对社区做了很多很多的贡献，很多很多的受益者。因此，我们有很多的故事可以讲，很感动的故事可以讲。国内很多很多因为国人的福报感动，我们甚至可以连接国外的福人社跟国外的一个地区做很多很多的服务。那么公共形象好，因为公共形象好，那么很多的社友、社区里面都是有加入福人社，所以呢，这是一个良性的循环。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那今年呢，我们的 RI 社长特别强调
在支持跟强化无人车方面呢，第一个我想大概已经讲过了，第一个希望年轻人能加入无人车，无人车才不会老化，那么无人车才会是有效的无人车。第二个其实是女性，全世界女性人口可以说是半车体半边天的哦，所以我们要继续邀请女性来加入无人车，这样的方法是非常非常没拿帽子，这样的话我们才可以支持跟加强我们的无人车。第二个是聚焦在我们人道的部分，那我们 RF 社长 Press 里面今年特别强调，第一个是环境的保护，我们住的地方就是一个地球而已，地球的这个包括环境的污染还有温国办全世界的暖化，所以呢他鼓励我们从今年七月以后各社的社长都能鼓励我们的社友每人持一棵树，全世界120万的社友可以植下120万的棵树，就我们台湾来讲多少不止啊，我们台湾35000棵无人车其实我们种了几十万棵的树，所以这个对环境的保护它特别特别的一个强调。另外当时我们国际无人过去对于小儿麻痹的一个根除，那么小儿麻痹的根除呢其实就是这是剩下最后的一笔物了，那当然现在呢有的时候虽然现在是剩下几十位，包括是巴基斯坦、阿富汗、哈德曼，那么奈及利亚呢有一个新的一个病例发生，所以虽然是这么少的小儿麻痹的病人，但是我们要根除小儿麻痹其实是我是因为医师哦，我认为是蛮困难的，除了我们一般讲这个疫苗呢要送到每一个偏远的地区，因为宗教地理种族的困难以外，其实这个病毒啊有的时候还会有变种还有衍生种，所以有的人想为什么我们要捐赠啊几亿啊几十亿用在这个小儿麻痹上面，所以呢他也希望在10月24号2017年的10月24号，每一个地区内都能够办一个，这样是庆祝的，庆祝其实是鼓励我们。那么我们要出动全力，对小儿麻痹这个能够根除。那公共形象的认识，我想公共形象真的是非常非常的一个重要的哦。那我们要使我们的社友能够增加，那么使社友能够增强我们的服务，其实就是要让全世界的人我们社区的人认识我们的无人车，这个是非常非常的重要，不然我们的无人车其实我们的无人车是会逐渐的萎缩的哦。那它的重点我再做一个简单的一个上面，第一个是持续的根除小儿麻痹，好，小儿麻痹，小儿麻痹的根除如果能够成功的话，是我们无人车全世界无人车有大家共同努力的成果，我们也希望在无人基地100多年的时候，小儿麻痹能够有一个根除。那么我们无人社的国际无人对国际无人基地呢，可以做更多其他的事情。总而言之，这些事情呢，我们最后的目标还是要借由什么？借由一个健康的目标，支持健康；第二个教育的目标是我们不管是前进教育中心也好，各种计划也好，对支持教育非常的重要。第三个要前进民众。最后的目的还是要达到世界的亲善，了解一个人。哦，小儿麻痹的根除是我们最首要的一个任务。另外，刚刚讲过，希望我们大家能够吃素。除了吃素以外，那么我们对地球的暖化、防止污染、保护地球呢，这是我们非常非常重要的。那我们希望我们每一个地区，尤其是台湾，每一个社，那每一个社友都能种树至少一棵。那支持和平基金，我想刚刚讲和平是我们无人社我们的目标的最终的目标之一，好之一。那我要利用这个机会呢，那我们的阿姨先生呢，给他卸任以后呢，有成立一个 Gay and Corina 的一个 Endowment Fund， 好，用他的名字，但是呢，他一毛钱也不能用，他也不能。说这个他在他名下的基金呢，要用在什么地方？我刚好过去两年是担任罗杰皮森的夫人和平中心巨额捐献 Major Big Initiative， 那是7月份我因为当这个罗杰和平的，所以台湾将来随时这个阿皮金 FGI 的回复就
大家知道。我希望呢，大家在基金的捐献，虽然年度的捐献不很重要，年度的捐献按照分享制度，三年后回来一半。但是呢，有很多事，包括我们小儿麻痹的捐献，包括我们的永久期间的捐献，捐一半，这些非常重要啊、哦，尤其是和平。现在呢，到今年的六月三十号呢，这个 Logan Vincent 的这个 Logan 版要达到1亿5000万，现在已经达到了。那么国际扶贫基金会呢，尤其是 Logan 版这个部分呢，有更远大的目标，到2025年能够达到20亿2500万，这真的是一个不容易达到的目标。但是我们捐到永久期，大家知道永久基金会其实不能动用的，但是它的利息跟投资是可以。也可以回到我们的地区，变成我们研究方法来使用。那么呢，也可以做很多很多事情，包括到我们方法里面去，很多很多用途。所以我利用的机会呢，大家如果一定要捐到永久基金的话，可以捐到 Gaby 跟他的夫人 Corina 的移动方法。这个捐献对你个人的捐献的累积，对社、对地区、对台湾的捐献都是一样的啊、哦，一样的。那么另外呢？就是和平奖对我讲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好，那这个是我们去上课的时候，包括这个 Rotary Coordinator， 还有 RFCP 的 Rotary Foundation Coordinator， 还有这个 RFCP 的主要工作的一个重点。我想呢，刚才已经讲过了关于这个扶轮基金的捐献跟使用，最重要就是 RFCP。那现在我们的 RFCP是占比例地区的 only， 那么一年是占比例的 PDG William 啊、哦，那另外就是 membership RC 呢，现在的 RC 是我们的 PDG 代表，那企业一号里头呢，由我来担任啊，希望大家对扶轮基金的捐献、扶轮基金的使用，还有社员的成长，能够大家共同来努力啊、哦。那 public image 过去这个我们国立是国际级的 public image。那现在我们这个十一亿，但是我们还是有十亿，十一亿大一个，哎，它拿币出来，就是无论公共形象的这个大部分都有三五亿地区的PD 来的啊，现在的国内的是香港的 PD 一切啊，那当然呢，除了我们的 RFC 无论基金导演以外，我们有 EMTA。EMTA 是专门负责这个巨额捐献，尤其是2万5千万美金的巨额捐献。现在的 EMTA 是我们3520的 PDG 天那我想利用今天的时间，要感谢PDG 给我这个机会，无外乎就是我们福利社最主要的第一个，我们社友能够增加，社能够变成更强。更有活力、更有效果的扶轮社，扶轮社多少强的话，我们的地区就是会很强。那利用这个扶轮基金呢，我们可以做很多很多的服务，照顾这个全世界，在全世界的心上。那么最后回来呢，还是希望全世界的，包括我们社区的，我们可能要请大家的扶轮社知道什么叫做扶轮。无论做些什么东西，那么他们都能够加入扶轮社，借由这样的循环，我想我们跟全体的社会也是一样的，就是希望我们的每一个社都是一个有效的扶轮社，一个有效的扶轮社必然会是我们的国际扶轮，包括国际扶轮基金会能够为全世界做出非常多的贡献。谢谢大家。现在请一句一句二字的人发结束扶轮基金捐献社友成长，大家一起来来珍惜热烈的掌声，我们一起谢谢我们的齐真的精彩的演讲，同时也要请我们的总监在王林的总监李飞宇夫人赶紧上台一起合照，麻烦确认分析师的结果。等一下，因为我们
总监要赶行程，所以我们现在先位置稍微挪动，我们准备要大合照哈。移动的位置可能左右两边尽量往中间啊。好，现在麻烦第一排的贵宾把您桌上的水等等，我们这样照相上来比较好看。然后请各位夫人先进左右位置都往中间挪，然后看我们的这个摄影方号司令哈。那个点华灯，拜托妈妈把灯关掉，这个灯上面的灯 ，yes。因为后面还有议程要进行，所以要麻烦大家动作快一些，我们还有很多的活动。来，我们我的左手边这边的舍友们可以移过来吗？可以尽量到中间过来，大家往中间靠。来，请舍友们迅速移动，因为我们有很多的议程，请有空位先坐下来，请提起。好，全部看前面哦。好，来，请就坐，要准备照相喽。都可以，请坐。好，最后两排可以站起来，没有关系的。最后两排可以站起来，对。好，很好，都在前面哦。来，我们先拍一个正式的，大家坐好啊，看前面。好，那我喊到晚上会议的时候，大家怎么样？右手举高，但是不要打到后面的人哦。往你四十五度角举过去，就不要打到人哦。来，那这边的，就把你的左手举高，四十五度角不要打到人哦。来。